六分钟，我直接丢六分钟吗？直接丢六分钟。好。OK， 那我现在要分享，我今天想要提案有提两个案，一个叫做，我先提第一个是叫做北市豪宅通，这是因为之前看到一个新闻，这个是我前年2012年八月的时候写的，就是其实台北很多豪宅都是它的大厅都是申请开放空间，然后也并且弄到容积奖励，可能可以多盖20%的楼层，但是他却把开放空间告示牌可能用树丛藏起来，或甚至可能根本就没放。然后那个你警卫过去的时候，你过去的时候警卫可能会赶你走。然后是在上上礼拜的时候，有一个台大城乡所的教授叫毕恒达教授，他那时候也是他在 Facebook 上提到说，他去故宫博物院看那个展览的时候，然后看到很漂亮的庭园，然后进去逛就被里面警卫赶出来，但那边其实也是开放空间，然后这样出来非常不满。然后于是就下面就有非常多人转贴，然后以及很多人去收集相关资讯。然后这时候有看到有一个人贴了一个，有一个那个台北市政府其实是有公开这个资讯的，就是1984年到1999年核发的开放空间，其实这个是三月才公开的，就是之前我都从来没找到过。然后他的资料大概长这个样子，就是他会有每一个开放空间的使用执照号码跟建筑执照号码，以及他的那个地址跟管理委员会的名称。那其实有这个资讯，再加上我以前曾经爬过，就是全台湾的建筑执照，所以有那个使用执照86号、86.6号，我就可以得到这些资讯了。然后这个资讯是就是那个86.6号那个所有地号，然后地号我再配合，地号我再配合那个内政部有一个叫 EasyMap 的。那个网站，它可以上面有地号进去，就可以抓到它的 claim 留下来，然后可以用程式处理。所以我现在已经做到，就是我已经可以在地图上呈现出所有的开放空间，台北市的所有开放空间。那我这个台北豪宅通的提案是希望能够做到说，大家能不能今天做出一个 app 来，然后让你只要打开手机，然后就可以告诉你说你附近哪边有开放空间，你就可以过去那边遛狗、跳舞、散步，然后其他打开以前都可以。那如果今天那个警卫想要赶你走，你就说不好意思，这边是开放空间。然后那个 app 上面也可以让大家就是来做评比，说这个空间到底有没有足够开放。那就希望说，今天这个开放空间真的是属于所有人民的，而不是只是豪宅用来就是增加容积率、用来赚钱的工具而已。所以这是我第一个提案。那这个提案需要的是那个就是可能是 app 开发人力或者是企划人力。那我第二个提案是政治现金的开放。上次临时政府黑客松的时候，有那个反核456，可能他们有去监察院那边弄出了非常多的政治现金的那个就是资料，但是因为台湾政治现金监察院只愿意公开，就是让你进到监察院里面用影印的方式带走，啊，一张好像3块钱吧，带走之后你要想办法自己扫描，他不给你数位档，所以那个时候反核456他们印出了6位委员，然后。那个总共是约3000张的政治现金照片，那他们不知道怎么处理。那时候上次黑客松他们带来，那我们这边就可以想办法做一些处理了。于是林政府有做出一个开放政治现金一个计划，希望能够将这个土壤拆解开来。那之前我的进度是，我先能做出我的判断它的线条在哪里，然后能得到内阁在哪里。然后这边是完全用 JavaScript 做的，只是说这样处理可能对很多人来讲还是很麻烦，所以我在昨天。就是想要把里面切成每一个都是每一个是图档，然后并且已经做成一个线上 API 了。你只要到这边，到这个网址，然后这边有 API 可以，这个 API 可以得到目前所有每一份文件的位置，然后随便点进去一份之后，你再随便点一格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格的图片，然后每一格都有个独立的图片网址。所以这样子，可能就可以开始做一些那个线上 capture 的活，那个。然后目前有一位阿宝，他已经做了一个雏形，就是已经可以由大家可以一起来输入了。所以那希望今天我们继续努力，然后再加上之后我们利用广大乡民的力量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一堆的 PNG 全部变成 CSV。
然后也希望大家之后有空也可以一起去监察院，我们多引一些东西出来。那今天大家请进。好，接下来请医生没有。